比利今年又挂零了，这你受得了吗 ？OK， 兄弟们，这格莱美奖已经颁完了啊。反正比利今年挂零，那最大赢家肯定就是肯瑞拉嘛。他4大奖项一个人拿2个还不够可以啊？那其他家粉丝肯定或多或少有意见，对吧？但最有意见的肯定轮不到我们，那一定是 Drake。今天主打的就是一个事后诸葛亮，纯闲聊。反正有意见也没用，对吧？我这种路边有意见能改变战局吗？无所谓了，对不对？反正颁都颁完了，就随便聊了啊。首先，这个年度最佳制作给的 Not Like Us， 我是反正有那么一点觉得不公平，因为这个奖项考虑的什么？不是词曲，首先它考虑是制作。K 到这个，虽然我再喜欢，它不也就是个 beat 嘛，对不对？但我们看这个同样提名的这些歌里面，其他歌说白了也都是流行歌，唯独披头士那个是不一样的。披头士这个它是一个重制版的歌曲，但是呢，它用了一些 AI 修复技术。这个奖项考虑的是什么？考虑的是你的音乐制作啊、想法。不是比的说你词曲多牛逼，所以说最后给了 K Dot 稍微有那么一点点，我不理解，但是也没用。年度制作我举个例子，在14年的时候是飞董和陈蒙克的那个 Get Lucky 拿的年度制作，但是那一年拿的年歌是叫什么呢 ？Lord 的那个皇冠啊，这2个是有明显区别，因为那个时候其他歌曲都是叫什么数字化制作，唯独 Get Lucky 它相当于纯硬件可能录出来的，这制作手法上跟其他的有区别，所以当时给的那个 Get Lucky。下一个是年专啊，首先恭喜 B 局大满贯，而且他还是历史上首位黑人女歌手拿的最佳乡村专辑，历史地位又加一层。我在之前那个我的年度欧美10大歌曲里面，我就预测过，今年这个风向其实是偏那个乡村的，所以说他拿这个奖概率非常大的。而且人家这个牛仔卡特说是做了5年啊，什么概念啊？你再细嚼慢咽5年磨一剑，我说实话，这个态度真的是没得说了。其实我在看到前面他拿最佳乡村专辑的时候，我是捏了把汗的。我心想是不是干嘛先给个安慰奖，然后年专就给别人。结果B 榜评的21世纪最伟大的歌手，他排第1。其他的我只能说可惜了，就是怎么说呢？我自己是挺喜欢那个360那张专辑的，只能说呢碰到劲敌了啊！今年女歌手竞争太强了，特别是这个同类奖项都是什么神仙打架，没有一个是软柿子。最后插个题外话啊，虽然 B 局拿的最佳乡村专辑和年专，但是他这张专辑在 CMA 就是乡村音乐奖依旧不受待见啊，连提名都没有。说明什么？说明人家还是要政治正确的。乡村音乐一直以来都会被认为是白人玩的音乐，你黑人去玩说唱，去玩 R&B 去，对吧？虽然你格莱美拿了2个大奖，但是我们 CMA 依旧不待见你，别来沾边。然后是年歌啊，我们先看这个提名的都是什么神仙中的神仙，但你最后给的 Not Like Us， 反正我有意见没办法，我是挺喜欢的，但是鸟毛竟然没拿奖，我是觉得有点可惜，而且其他小奖也没碰到一个，不公平。然后我们看提名的这些歌啊，我觉得最有竞争力的其实是3首，好运宝贝、鸟毛和微笑中死亡啊，这3首我觉得是最有竞争力的。最后你说给了 Not Like Us， 我觉得也没什么大问题。说实话啊。你仔细想想，因为年歌考量的是什么？考量是词曲。但凡花点时间去研究一下它这个 Not Like Us， 你就会觉得它这个词确实 diss 的含金量很高，就是每一句都讲的好像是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，什么篮球、艺术，对吧？音乐、电影这些，包括什么日常生活啊，看似毫无关联，但是每一句都戳在 Drake 的脊梁骨上。这个我在自己的年度10大歌曲里面有单独锐评过，感兴趣可以自己看一下，往上翻一翻啊。然后是4大奖项的最后一个最佳新人啊。给插排姐，我觉得是没问题的，因为插排姐人家在3年前21年那会儿的时候，还是在路边唱歌，他妈场下就50个人观众这种水平，我找个图你们自己看。但是人家一张专辑直接就爆发式增长，对吧？而且他那张专辑其实是晚发的啊，他的制作人和嫁妆妹是同一个制作人，在中间给嫁妆妹去做2专去的，所以说耽误了1-2年时间，否则的话插排姐出来的应该会更早一点。就是最佳新人，如果是给酱妹，我觉得是在害他，真的是在害他。就首先改了规则把它放进来，已经是叫什么舆论已经如果你最后再把奖给酱妹，反正我是无所谓啊，肯定有粉丝有所谓。而且酱妹是一个发了6张专辑的人，给一个最佳新人的话，也是算开了个先河了，最好不要给，是在害他，真的。这里不得不提一嘴 Dolce 啊，我在自己的年度10大歌曲里面，我又提过，我说这个人词子绝对不可小瞧。人家不靠屎尿屁写说唱啊，不靠那些下三滥的谱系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人家也可以把说唱做得很好。在欧美这种环境里面啊，今年他拿一个最佳说唱专辑，那同时期竞争的都是什么 J. Cole 的 Eminem， 对吧？
然后 Metro 和国王，还有 Peter Rock 和那个 Common， 但没有一个是软柿子，对不对？他能在这个里面脱颖而出，说明真的实力是可以的。而且我觉得写的歌挺有意思的，涵盖面也很广，不光是说唱 R&B， 然后 Trap， 还有一些流行或者是一些偏实验性的东西，真的挺好的。最后我们说一下这个非古典制作人和词曲作者啊，我们通俗的理解为就是流行歌的词曲作者和制作人。那首先这个非古典类的制作人丹尼狗啊，他是插排姐和那个家装妹的制作人，然后词曲作者这个艾米艾伦，他是酱妹的词曲作者啊，说明什么？一碗水端得很平，两个超级新人啊，反正能给的尽量给啊。那今年最大的遗憾其实就是鸟毛，毛都没有捞到，是真的有点夸张。其实 HT 那张专辑挂零，我勉强可以理解，因为他那张专辑没有那么主流，也没有什么口水歌，相对的，更就是个性化一点。但是鸟毛这张专辑其实偏通俗的，偏大流行的，就是两头都占啊，既有一些独立性的东西，也有大流行。但是连毛都没有捞到，我是觉得 unbelievable。鸟毛这首歌，至少说词曲好听，传播度也广，播放量也高，我不理解，但也没用。好，那今天格莱美锐评我们就到这儿啊！喜欢的兄弟们点点赞，反正下期再见啊！